昨天有一个比较重要的消息，就是这个欧盟的加密法案已经定稿了，基本上就是对这个加密货币这块进行监管。然后这条消息之后，市场也进行了一个反应嘛。然后这个 ETC 跟ETH 和 BTC 都下跌了。现在 ETH 是1200多，然后这个 BTC 是18000多。其实这个欧盟的这个加密法案其实挺重要的，它就是对整个加密货币进行了全面的监管，应该包括算法稳定币啊，还有这个 NFT。然后这个币安的老板就是那个CZ，他说不会对这个算法稳定币进行监管。它监管的话，那个算法稳定币肯定跑不了，那个想你都不要想，肯定是全面监管。这个 NFT 这块应该也跑不了。对 NFT，你包括什么无聊猿呀、加密朋克呀，是这些资产吧。其实说白了以后，你万变不离其宗，你就是一个资产证券化的过程。你怎么披着别的什么 Web3、Web6、Web9，它都要对你进行监管。你给我少来那一套，对吧？我现在已经，你加密这个数字货币的本质，你不就是金融嘛？说白了以后，就是跟钱相关的东西就把你定义成了证券了，对吧？或者是其他的，现在基本上你看现在发行的这些币，哪有几个不是被定义成证券的？除了 ETH 和 BTC 之外，还有狗狗币，其他的你看这些东西基本上都说你是证券。那个 US 现在还没解决呢，要让他对他进行罚款，这个跑不了呀。还有日波，对吧？这不都摆在眼前的吗？你说你自个儿是不是证券？你自己心里没点谱吗？你割完韭菜以后，你割完了韭菜，你说自己我是良民，你良民。其实对加密货币这块进行监管，估计这个路程啊也非常漫长，也并不是说监管就监管。欧盟说是2024年，然后进行一些监管。其实它这个路程也是非常慢的，实施过程也是非常慢的。其实你像这些加密法案，其实相对来说保护的是中小投资者，那些大机构啊、华尔街那些大鳄鱼啊、鲨鱼啊什么的，其实他们往往都，特别知道怎么逃避这个法案嘛，这些法律嘛。如果欧盟它要是定了是2024年，那其他的国家可能也会进一些，像美国也会进行一些跟进的。美国 SEC 他也想把这个活儿就是揽在他手上，但是现在这个加密这块儿的它的这个，它这个技术跟 SEC 那些不是很像，并且它的犯罪都是走在法律之前的，你怎么管它？你还得找一波懂这些东西的，才能管着，才能进一步进行监管，对。所以说随之而来的就是各种代币啊，以后我相信可能会少一些。现在比较活跃的就是这个以太坊上这些Arbitrum 啊，还有这个 OP 啊这些，这个二层网络上还有一些比较活跃的，就是他们也发行了一些代币嘛，像 Uniswap 是吧？在这二层网络上也有一些比较不错的项目。其实现在整个市场，就是如惊弓之鸟，本来就是在这个，空方这个追着多方打，就是这个市场犹如惊弓之鸟，就没欧盟这个立法，它照样也是低。欧盟立法这个就跟一脚是八，踹它一脚就是快一点儿，其实就是这么个意思，也没有什么太大的事情。随之而来的现在就是各个这个裁员嘛，现在我看好多公司都在进行裁员了。其实还有另外一个比较有意思的就是这个，亚马逊我从另外一个数据上，然后读到了亚马逊这个鲍威尔说这个，这个通胀，这个美联储主席啊，鲍威尔他说这个通胀已经得到了很好的控制，然后加息的速度取决于未来的数据，在某些时候我们会放慢了加息速度，
我们可能需要在一段时间内实施限制性政策，将逐次会做出决定。这个加息啊，这个通胀这些问题啊，其实是一直存在的。然后我从另外一个渠道，然后就是看到了亚马逊嘛，亚马逊的飞机，就是它的现在这就在疫情，今年是疫情第三个年头了。然后亚马逊的这个拉货的飞机，就是它的拉货的这个次数已经下降的非常厉害了。也就是说，最近这个亚马逊，最近它也裁员了10万人吧。也就是说，它是做电商的嘛，就是亚马逊的这个航班啊，就是拉货航班的次数现在下降的非常非常厉害。然后它裁员了将近10万人。还有一个就是 Shopify 嘛，Shopify 它就是做跨境电商的。Shopify 他们有，他在2019年的时候大概有1000多人，他们突然之间就是最近这几年招到了有将近1万人。他最近7月份左右又裁员了将近是一千多人吧。也就是说，现在经济就是一个趋于下降的过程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这个，保时捷要上市了，保时捷上市了，保时捷这一次募资大概是有100多亿欧元，100多亿欧元，然后前天就出现了一个比较有意思的事情，然后就是福特的股票，然后瞬间就是在开盘，就是前天晚上就暴跌了10%，非常非常夸张。然后昨天晚上小鹏汽车也暴跌了10%，也就是说好多这个看好汽车的这些，大的应该是机构吧，他们就对福特跟小鹏啊，还有一些其他的汽车公司进行了一些抛售，然后打算去，应该是投入这个保时捷。保时捷现在还没有上市呢，他打算筹集100多亿欧元嘛。所以说这个市场，保时捷为什么这么着急上市啊？因为确实是可能是，如果再不上市，就怕凉了，你以后再上市也不好弄了。保时捷也是一个不错的品牌嘛，然后整个市场现在就是，不停的发政策，然后各个政策也没什么用，也没什么卵用啊。这个有啥卵用啊？没用，这些东西。市场就是在一个急速的下跌过程中，这个过程可能会持续，2到3年吧，2、3年、3、4年都有可能。这个现在就是挺熬人的，然后有的项目就是在这个过程中就死掉了，有的项目的创始人就是另起炉灶干点别的，就是弄个别的项目。你忽悠人也不好忽悠了，现在韭菜也全走了，矿工也都不挖矿了，这个矿机也全关了，然后显卡基本上就上了这个闲鱼了，对吧？闲鱼上那个3080都卖到3500左右了。然后前天应该是英伟达那个新的是4080吧，然后新上市了，它定价是1300人民币，13000人民币。好像是没有人对它这些显卡感任何兴趣。AMD 的显卡也基本凉了，所以说，我个人认为英伟达的股票会从现在的100多，我估计要跌到几十块钱，60、70块钱都很有可能，因为它没有什么太大的价值了。还有一个就是，AMD 嘛，AMD，它的也主要是显卡这一块儿，没有显卡带动了 AMD，我估计也会打半价，就是它在下跌50%，我认为价格都是非常高的。行，今天就说这么多吧。